整只的追鸡，好恶哦！你看，为什么皮红黑色的？也有这一面更恶。哦，这真的能吃吗？他把他肚子开一个洞哎！什么恶心的东西你都敢吃哎，好恶哦！下面的皮有点恶心，但我相信这是好吃的。它下面那个斑纹好恶心。头被它咬掉了。这是心脏吗？那不要吃啦！我把它咬掉。这个可以吃吗？哎呀，你这是什么东西都敢吃哎，这很恶哎。没有苦苦脆脆，应该是心脏。好好恶哦。